如果说李铁教练组在第一场比赛当中犯了几乎所有的错误，那么第二场我们看到的是一个纠错，并且有一定计谋，并且逐步实施接近一个想要结果的战术。中国队在12强赛第二场比赛当中0-1输给了日本队。如果在赛前你说中国队就输一个球给日本队，那我相信大多数的中国球迷是可以接受的。因为毕竟在第一场比赛当中呢，中国队是0-3惨败澳大利亚。那场比赛之后，我们的总结是中国队低估了对手，对于对手的技战术的了解并不足够全面，导致整个战略战术包括具体到用人都出现了问题，相当于是羊入虎口，任澳大利亚宰割。那么几天之后，中国队迎来了日本队，日本队因为首场比赛输给了阿曼，显然这场比赛他们要以取三分为目的，压力也是不小的。那么日本队内也存在着一个问题，就说他的队员旅欧球员先回到日本打完了比赛，然后呢又马上马不停蹄再赶到卡塔尔。其实日本足球运动员的体能状况也不是很好，但是日本队的整体的实力确实在中国队之上。那么这场比赛0-1输了，看上去又丢了三分。如果用十分制来评价本场比赛的国足，你会给他们打几分呢？在刚刚结束的一场世预赛较量，中国足0-1不敌日本，不幸遭遇到了2连败，所以说结果几乎是反胜一丁。但是本场比赛的国足确实的的确确地用尽了全力。开场第5分钟，张琳芃的伤退让后防线不稳的国足雪上加霜，在厮守很长时间之后，大迫永也的进球将中国队打入低谷。可以说上半场比赛的国足几乎是被日本全面压制，若不是衡量多次救险，那么比分肯定不只是1-0。下半场比赛李铁及时进行了调整，国足在进攻端总算是有了起色，而洛国富阿兰的上场也让日本队有所忌惮，阵型后撤。如果说让我给主教练李铁打分的话，我会给他打8分。虽然上半场比赛没有守住0-0，但是国足还是完成了既定目标，在日本队攻势正猛的时候守住，没有丢更多的球。下半场比赛当局是发生扭转，李铁果断搏命换上两规划球员，表达了进攻的欲望。可以说李铁不一定是最好的教练，但一定是国足最务实的教练，双方的实力差距肉眼可见，但李铁还是能够在有限的条件下进行合理布局。接下来将会面对越南，让我们忘记那些不开心，一步一个脚印完成即将到来的挑战。但是整个过程不得不说，这个短时间内中国队的教练组李铁为首的教练们还是有着不错的纠错能力。比如说这场比赛不仅是阵型发生了改变，上了这个三个中卫532支的阵型，同时打法也发生了改变，改变过去对澳大利亚的什么前场紧逼啊，什么对攻啊，变为一个阵地的密集防守，伺机反击，并且在比赛的63分钟换上了3名攻击型球员，试图来挽回0-1落后的这个局面。虽然说最后没有成功，但是整体这场比赛对于对手的认知，对于对手的限制，对于日本队的这个技战术打法的设计，包括具体到什么样的比分，在什么时候开始搏，应该说都是有组织有设计有想法有实施。应该说这场比赛虽然说是输给了日本队，但是这个结果不可更改，但是整个的这个进程还是能够看得出来呢。中国队在面对不同的对手，尤其是实力比自己强大的对手的时候，已经找到了一种方式，这种方式不能够一定保证你能赢球，但是至少你能够不被对手打花，同时也保留着随时可能拿分或者是爆冷的一份希望。那么这场比赛的结果呢，应该说不是最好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没有扳平比分，但是呢也不是最差的。如果说对方运气好点儿，上半场打立住那个球进了，那可能对中国队来讲呢又是一个更大的困难。这种不好不坏之间，至少要比我们第一场对澳大利亚一个错误的方式，在一个错误的对手上得到了一个错误的结果要好很多。我认为这场比赛有很大的一个实际的意义，第一，让我们真正认清了我们和日本足球为代表的亚洲一流强队的差距；第二，我们也摸索到了以后再跟这样的实力强于我们的队伍的时候，我们的一个基础的作战的一个战略方向，那就是孙子兵法所说的，就是先为不可胜而待敌之，可胜不可胜在己。可胜在敌什么意思呢？就是你面对一个强大的对手的时候，你要先做到不被对手战胜，然后等待机会去战胜对手。
你不被对手战胜，往往是你是可以做到的。比如说我们那个丢球，如果我们当时的这个左中场能够快速落位和左翼位形成一个合力来夹击对方右路持球突破的话，如果我们中路跟对方的中卫能够再紧一点的话，如果我们的门将能够再果断的勇敢的出击拦截的话，那么也可能这个丢球就不存在。即使丢了这个球，如果下半场我们王刚给这个蒿俊闵的一个球，蒿俊闵能有机会打门，或者是吴曦那个头球能够让给埃克森摆渡回来，由这个这一侧的队员攻击的话，那么我们也可能会偷一个球，形成一个一比。但是呢，足球比赛也没有如果。如果你认清了这样的一个差距，其实就是要找到一个正确的方向。方向比力量重要，比速度重要，比坚持比勇气也重要。因为你只有在正确的方向指引之下，你才有可能不断的努力去接近一个正确的结果。那么从这场比赛的教练的整体的战略战术的安排，我认为呢没有任何可以挑剔的地方，也尝试了巴西的组合最后时刻的攻击。但是不得不说，很多规划球员也好，这都是赛前被很多球迷千呼万唤的人物。所谓的规划军团今天上场之后，在长达30分钟的时间里其实没有什么作为。别忘了那个时候对手已经消耗了一个多小时，别忘了那个时候中国队为了进攻也加强了这个投入的人力，甚至改变了阵型，也创造了让这两名规划球员发挥的一些条件。但是显然他们的状态，他们在面对这样的对手的时候，也是很难展示出来他们曾经展示出来的那样的风采。无论是在亚冠赛场还是在中超赛场上，毕竟他们的年龄也比较大了，他们的年龄，他们的这个状态，他们比赛的这个类型，他们面对的对手都发生了很大的改变。所以还是要认清楚现实，并且呢给予这个教练组的更多的信任。如果说李铁教练组在第一场比赛当中犯了几乎所有的错误，那么第二场我们看到的是一个纠错，并且呢有一定计谋，并且逐步实施，接近一个想要结果这样的一个教练组。还有八场比赛，我们的目标好像很高远，但是我们现实的目标大概其只能定在争取这个组的第三名。如果我们以争取这个组的第三名为我们实际的最高的目标的话，那么事实上前两场比赛丢掉的六分是必然的。而且我们能够在两场失利当中又能够收获到一场有价值的比赛，积累一定的经验，然后在接下来10月份对越南、对阿曼、对沙特打出更好的过程和结果，我认为这个夜晚这个0-1对于中国队国足来讲是一个收获。让我们一起期待吧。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欢迎大家评论区留下。这里是体坛西蒙，带您了解运动员背后的那些事。